我们如果是感冒咳嗽了，我们一般的习惯，感冒咳嗽就是吃药，药吃多了伤到这个肾脏不好，所以很简单的一个感冒咳嗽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衣服拉起来，直接手拍手，用手拍这个手肘凹凹的地方，这个凹凹的地方呢，或者请别人帮你拍36下或者72下呢，大力一点拍呢，两边拍，拍完了以后呢，再喝一点温开水。那拍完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用盐巴把它搓一搓，拍了会变成淤青，黑色的淤青的。那么两边呢，再用盐巴搓一搓。如果是不用盐巴也可以用那个红花油或者是什么把它搓，拍完了以后再擦一点红花油也可以。那么这是简单的开水喝一喝，然后拍打这个手背然后这个咳嗽感冒呢都会得到改善的。所以还有一些让我们现在我们很流行这些病呢，就是鼻子的过敏症。现在因为是冷气每一家户都有这个冷气，那么一冷一热一冷一热的话呢，老是会产生这过敏性的。尤其现在的人喝的冰水特别多，那冰水喝多以后呢，伤到这个胃肠，胃肠以后伤到这个肺，肺以后就伤到这个鼻子，所以现在这个鼻子毛病的人特别多。那我这边讲到一个简单的方法，可以治我们这个鼻子的毛病，这是比科的圣药。我们可以到中药店去买这个苍耳子，无语问苍天的苍，耳朵的耳，苍耳子。那么你买过来的时候呢，要请它捶破，稍微捶几下它就捶破了。这个苍耳子买1斤，麻油呢去买4斤，用4斤的麻油去炸这个1斤的苍耳子，炸10分钟。炸10分钟以后呢，趁热呢就要把这个苍耳子把它捞起来，否则的话呢，这个油会被这个苍耳子吸干净了。所以一炸好，马上就把苍耳子捞起来，然后放它冷。冷了以后呢，我们可以用小小的瓶子呢，装一瓶一瓶的，可以送人家。因为很多人有这个鼻子的毛病。那这个怎么使用呢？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们就用这个棉花呢，弄成一团棉花。这一团棉花呢，沾一点点这个油，不要沾得太湿了，就沾油了那么就塞在鼻子里边睡觉。先塞一边治好再治一边。比息肉比这个过敏流鼻涕流不止的那么只要你戒掉这个冰，然后用这个苍耳子去用麻油炸，我们叫做苍麻油呢，那么就可以把我们这个鼻病呢治好。先治一边，晚上的时候塞一边就好了，一边治好再塞另外一边。白天的话呢，随时可以用棉花棒呢沾一点油呢把它通一通。这个是我们现代人老是会犯到的毛病。接着我们讲到这个是牙齿的毛病。牙齿一个人说如果牙齿不好，吃东西不方便，是很伤脑筋的事情。牙齿是小病，但是痛起来是要人命的。所以我们怎么样去顾我们的齿顾齿？一个简单的方法是这样子的：早上睡觉起来，对了，我们要睡觉前一定要刷牙把牙齿清干净再睡觉。那么早上起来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细盐用手呢去沾一点这个水以后呢，沾一点这个盐巴，沾了盐巴以后呢，就是搓这个牙龈，上下内外整个这个牙龈经常搓。如果是从来没有做这种动作的人，一开始做都会流血，牙龈会流血，但是不要怕。那么你这么搓这个牙龈，搓2-3分钟、30分钟以后呢，再把它吐掉它，那么这个牙齿就坚固了，可以固齿。这个用盐巴来搓这个牙龈呢，它还有一个好处，就预防感冒。这个是
讲到固齿的方法，第一个就是用盐来搓牙齿，一天搓一次就可以了，早上起来搓一次就可以了。如果你功夫好的话，你晚上可以再搓一次，但是那个盐水不可以吞进去，一定要吐掉。然后固齿的第二个方法就是说，我们大小号的时候呢，一定是眼睛闭起来，嘴巴闭起来，牙齿扣紧，这个大牙呢扣紧。很多人有一种坏习惯，就是在厕所的时候呢，坐在那个马桶上呢，看报章、看杂志啦，看这什么一大堆东西呢，这个是伤眼睛，伤到你的肾脏，伤到这个不好，这个还会损福德。有文字的东西啊，不要拿到这个厕所里边，这是我们尊重文字啊，尊重文字，所以千万不要把这个报章杂志有文字的东西呢放在我们的厕所啊，这个最不好，不恭敬。那么这个是讲到固齿方面。如果是男众的话，男生的话呢，他小号的时候是站着小号，站着小号呢，脚跟提起，脚尖着地，眼睛闭紧，牙齿闭紧，嘴巴闭紧，这样慢慢的他自然就会尿出来。那如果是有便秘的人的话呢，坐着用2只手用力压。有便秘习惯的人就多吃一些蔬菜，有这个纤维以后呢，他就不容易这个便秘。那么然后我们的手这么压，一压的时候呢，它自动就会排泄出来了。这是讲到我们这个大小号。当然这个大号呢，最好是用水冲啊，我们可以用一个桶子，然后用这个笑啊，来冲一冲，冲了以后将这个水呢再去冲这个厕所，就不会浪费了。那如果是我们能够用厕所以后用水冲的话呢，就比较不容易长痔疮啊，比较不容易长痔疮。那万一长痔疮怎么办呢？很简单，用黑人牙膏，把它直接从肛门呢挤一点进去，啊，挤一点进去，挤一点牙膏进去，这个痔疮就没事了。好，然后煮一点这个木耳，啊，煮点木耳来吃，那么这个痔